闲不住把它摊蹬了个样，今天又打算给儿子洗空调了，对不对？我吃了奶沫，买奶沫一直闲不住，今天没有出去，今天在家里面洗空调。你这纱窗等会还打算洗，你看现在这个纱窗，你看有多脏。今天还不清凉着呢。本来就是一出戏，恩恩怨怨又何必太在意？名和利呀，什么东西现在就亮了，很冷。不带去？世事难料，人间的悲喜，今生无缘，来生再聚。爱与恨啊，什么玩意？船到桥头自然行。且挥袖，莫回头，饮酒作乐是时候。那千金虽好，快乐难找。我潇洒走过条条大道。皮都快白了。干净不干净？笑看红尘人不哎呀，放了得意的笑，又得意的笑，注定一生乐逍遥。洗好了吗？洗好了。我过来那一个就快我过来。好了，我孙女子房间的空调也洗干净了。好了，孙子屋来的空调也洗好了。人生本来就是一出戏。当我吃饭的时候，我看冰箱里就2罐啤酒，这里没舍得喝。对，我看这地上还有这么多嘞，那我得喝嘞，我也干好了。儿子，你看你把今天给你干的活累的，你看说话劲那么大了。4个空调，4个窗户的纱窗，又玻璃又简单的。你要说清楚，3个挂机，1个圆柱机，几个窗户纱窗，4个窗，4个窗户的纱窗，还有玻璃。玻璃你妈擦一部分，我擦一部分。我擦一大部分。那吧，儿子来家给结的账，来看看一共摊多少钱，差不多1000多块钱有了。那对，你这个年纪就400了，那就300、700了。这撒了几个窗，你不得给100-200块钱是吧？那真欠了800的了。你看喝啤酒来了，啤酒也得跑掉了。啤酒就上，有时候给你喝。哎呀，爽回了，爽回了，最猛了的。把这卫生还够我好搞的嘞，你看咋的？哎呀，好，休息。那反正是真累了。爬高上去。儿子媳妇，我跟你俩来家，这空调全部洗好了。明天天热，你开了放心了哈。这房就是这么刷的，装水枪冲过，有个地上用油喷的。啊，又刷一遍，然后又到里面冲。我相信你的，那你跟人家洗那么干净，自己要还更洗得更干净。你看那纱窗，你看究竟是新的还是不新的？你给我大概。对，那这个纱窗老毛多大？就这个圆柱机，它洗的时间太长了。这个圆柱机，这个里面全是用那个小牙刷慢慢刷。这圆柱机很难洗的，和新的一样的。你看那纱窗，你看那个纱窗老早的毛一样，你看现在这个纱窗，你看看什么样的？新的。